增援乡农会今年连续举办好几场拔萝卜的活动，吸引好几千位乡亲到场参加。增援国中为了让学生体验实农教育，特别规划师生下田体验拔萝卜。师生们在欣赏美丽花海的同时，更可体验农村之美。这次我们分乡农会举办了好几场的拔萝卜活动，那今天是特别安排给我们的学生们来体验这个实农教育的活动，因为拔萝卜代表喝菜桃，而且很多学生他没有体验过拔萝卜的活动，他也不晓得说萝卜到底要怎么样去拔，要怎么样去处理这一块，所以让他们去知道这一块的怎么拔怎么处理，让他们来做中学啦，边玩边学边看呢、啊，体验这样子，可以在这边拔，他相信他们会比学校在学习也更为快乐。这是我们想要看到所学生快乐的一面。非常感谢分园乡农会给我们分园国中的孩子跟老师还有家长有这个机会，能够在这一大早呢来这边呢体验拔萝卜的乐趣，然后也从中呢让我们的实农教育呢推动得很顺利，然后让学生呢很快乐的在把实农教育应用在生活当中。秋冬季节是萝卜的生产期，分园乡农会透过一系列的拔萝卜活动，让大家重温台湾早期的情景，认识台湾这块美丽的宝岛，也让实农教育向下扎根。公益频道林义俊分园采访报道。